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丁丁。昨天的视频，我们从大皇宫到了对面的瓦朗，看到了好多的美食，还喝了冰冰凉凉的水果汁。今天我们来到二楼的河畔餐厅，一边吹着江风，吃着美食，一边欣赏两岸的风景。舒坦了，有点热。别看是露天餐厅，江风吹在身上特别解暑。其实啊，以前呢，曼谷是没有路的，没有马路，只有水路，像威尼斯一样，全部是靠船来载人载物。所以现在仍然在湄南河上面有着许多的这种小摆渡，作为每个地方的一个交通的枢纽，还是会有这样传统的交通方式、出行方式在。我想先敬湄南河一杯，每一条江流都曾经见证了几代人的兴衰，两岸的风景是时代的变迁，而我们只是这个时代浪潮中的几粒沙尘。好了，我现在饱餐一顿了，我要开始给你们介绍干货了。刚才呢，我们过来坐的是单线的摆渡，3.5铢一个人，差不多8毛钱。如果你们选择那个大船，它停靠的码头会多一些，这样的话你们可以去到的目的地就更多，因为它不是那个单线，它是多线多码头走。湄南河上的渡轮分为交通和观光两个功能，不同的路线旗帜的颜色也不同，例如我们熟悉的景点考山路、大皇宫、镇王庙、亚洲夜市都可以坐船到达。好了，吃完饭也给大家介绍完了，我要坐船回到对面去佛牌市场给我的佛牌剥壳，有缘的话我们在湄南河畔，在黄浦江边偶遇好吗？拜拜，下次有空再带你们坐船游湄南河哦。我是丁丁，分享我真实的泰国生活。